阿姨手拿水管走到轿车旁，不费吹灰之力就把后照镜搬开。车主一早看见觉得奇怪， 昨天明明就有收啊。而且我解锁的时候，它的后照镜就往那个引擎盖那个方向，就把它打开，跟引擎盖顶起。 这下两只后照镜都坏了，进厂维修报价10900，这口气让车主吞不下去。调监视器一看，发现是邻居搞的鬼。然后他赶快跟你讲说啊，可以拜托警察先生。 那你帮我跟他们说，看可不可以和解。投诉人王先生家住南投埔里，附近邻居却习惯占据公有地，各式盆栽摆好摆满，疑似就是不满投诉人把车停在盆栽前，让他不好浇花才掰后照镜报复。因为那个路如果白线内大家都可以用嘛，那你这样子恶意去破坏是确实是比较不适当。 一开始邻居不认账，狡辩不要随便诬赖人，甚至还不愿赔偿，让投诉人忍无可忍，已经报警提告毁损。那个花盆的部分放置的位置在水沟的外缘，没有明确侵占到道路，在围墙上有架设这个 支架来遮阳棚这部分，请清洁队做适当的处理。记者敲了敲邻居的大门，没人回应。现在双方对簿公堂，邻居情彻底破裂。记者曾文祥、许文礼、云杰南投报道。